今天看这个格力的板子，这是一位粉丝寄过来的。这个他说呢是16故障，16故障呢也是这个格力空调最常见的故障，就是通信故障，也是这个故障点最多的故障。因为这个，比如说这个开关电源有故障，或者说是 CPU 供电啊，还有这个通讯本身这个电路有故障，都会造成这个16故障。我们先通电看一下有没有短路。好，没有短路，我们测一下。好，现在已经报故障了。我们先测一下它这个供电是不是正常。这边3.3伏，这个正常，供电基本是正常的。下步我们就查这个通讯电路，通讯电压是正常的，56伏。现在我们用示波器测一下，这边是这个外接的发射光耦。这个是有波形的，然后这个是接收光耦，这个也有波形，这应该是正常的，这都正常啊。哎，现在正常了，现在又不报这个16故障了。我们再断电，再重新开机试一下。好，现在重新上电呢，它又不报这个16故障了。现在报这个 L3 故障 ，L3 故障呢是这个风机故障，因为它这个是直流风机的，所以说我们这边没有接这个风机，所以说会报这个故障，这个没有问题。那它现在有时候报16，有时候不报16呢，那我们就把这个故障点锁定在它这个光耦这边这个电阻，我们测一下这个电阻是不是有问题。好，这两颗电阻已经拆掉了，一个是470 K 的，一个是。这个是一个 2.2K 的，这个 2.2K 的正常，这个470 K 的也正常。这两颗电阻呢是并联在这个光耦上的。这个正常的话呢，我们先把它换掉吧，换掉再查一下其他的电路。现在我们把这个风机和这个压缩机接上，我们再通电测一下。看还会不会报这个16故障？好，现在不报16故障了，但是报这个 L3 风机故障。这现在报这个风机故障就不正常了，因为刚才呢我们没有插这个风机，它可能会报这个故障。但是现在这个风机我们已经接好了，如果再报这个故障的话呢，那说明还有这个其他问题。我们查一下这个为什么会报这个 L3 这个故障。报这个风机故障呢，首先我们要检测这个6路信号的驱动电阻，驱动电阻的阻值呢都是这个330欧的，这颗正常，这颗感觉有点偏大了，337，这颗就不正常了，变成2.6 K 了。那我们把这两颗换掉，一个是这个337。一个是这个2.6 K， 好，这两颗电阻换好了，我们再通电测一下。现在不报这个风机故障了，但是又报这个16故障了。那看一下这个通讯电路还是有问题的，我们再查一下。它这块主板的故障还真不少。首先呢是16故障，16故障我们修好之后呢，然后是风机故障，风机呢它就有两个地方有故障。然后现在这3个故障点都修好之后呢，现在它又报这个15故障，15交流过流保护。好，现在这个主板的故障呢，已经全部都修好了，它一共是坏了4个地方，现在测试没有问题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断电说一下都是它哪里坏了。首先呢，这个主板是16故障，16故障呢是通信电路这边有一颗电阻开路了，是这一颗 L131造成的16故障。然后呢，这个主板呢还有这个风机故障，风机故障呢，一开始我们换的是这个6路驱动电阻有一颗开路了，然后它这个风机故障呢还有一个地方有问题，就是这个相电流检测这边这颗电阻坏掉了。这颗电阻是我看一下，这个是 R902， 这颗电阻开路了，造成了这个也是风机故障。然后这两个
故障修好之后呢，它又报这个15故障，交流检测。这个故障呢是这颗电阻坏掉了，这个电阻是 R219，这个电阻开路了，现在是已经没有问题了。这个主板同时坏4个地方，这个还是比较少见的。好，那本次视频就到这儿了，感谢大家观看。